的短信。掌声有请这一队，有请男嘉宾小李，来自河北沧州，20岁，是一名学生。来，有请小李。女嘉宾小孙，同样来自河北沧州，20岁，也是一名学生。来，有请小孙，有请。欢迎两位哈，同学是吧？对，大学同学。对，初高中就同学。高中就同学，对，后来上了大学还在一起。对，大学是一所学校吗？是一所。可以啊，啊，怎么了？嫌他脾气大？对，他脾气太大，天天因为一点小事就跟我耍脾气。啊，就是前几天嘛，我们因为有过几天我有个活动，买件衣服去。啊，然后呢，我就带了200块钱，我们去一个商厦，一楼是卖男装的，二楼是卖女装的。啊。他跟我在一楼就逛了一会儿，他就去二楼，他说去二楼看看啊，然后到了二楼也没怎么说，也没逛就买了，他买了，然后我也没买了，哦，回去了。是谁的活动啊？就我参加。什么活动啊？反正就是一个比较正式的吧。哦，就是等于有一个场合你要去是吧？对，要买个衣服没买成。对，在路上嘛，啊，就因为这么点小事，然后他就跟我撒脾气，就跟他跟我嚷。不是你跟人嚷什么呀？人家要买衣服，你买了，你跟人嚷什么呀？其实不是我跟他耍脾气，因为他家里那个有正式的衣服，不是说没有。他转悠可磨叽呢，磨磨唧唧在一楼转悠半天都不买。我说你要不买，咱上二楼我看看呗。我就看着挺好看的衣服，我说你看这衣服好看吧？你要好看的话，咱就买了。他也没有说不让我买，还挺勉强啊，行，就这样答应了，我就买了。买之后回家，全程就跟我板着脸，黑着脸。我说那个你要当时不让我买，我不就不买了吗？你至于这样吗？后来怎么解决了这个问题？后来谈不上解决，就直接就是什么呢，那个跟你说行了，打住了，以后就不允咱就不这样了。然后我也没有必要说一个劲儿那个较真这件事儿，但是我得记着，我这人就是容易记事儿，就是我老爱记着，然后我们这事儿不就算过去了吗？啊，还有一次特别磨叽，我们就是因为现在要毕业了嘛，有好多作业啊，什么文档都需要整理，他也不写，他就非得等到我们老师找上我来的时候，因为老师也知道我俩搞对象，然后那个非得找上我们俩他才去做，最后他还不做，还都是我给做，什么衣服什么作业什么的都是我帮他整理，他自己也不整理，还特别懒。我也不是什么太懒，我以前这几天因为快考试了嘛，我也得复习，我也没说不写作业，我说我复习别的作业，然后我也不是太懒。前几天我有时间不也是什么挣钱什么干什么去吗？他以前就是什么，就是确实是因为我们两人就是从高中以后吧，就不花家里钱了，我们的学费就是自己挣的。厉害，就从高三开始不花家里的钱了。对，从高三那一年我们就开始，因为我这比较那种独立，因为家里条件也不算特别好，然后我就比较独立，因为我底下还有一个弟弟。高三的时候是怎么挣钱的呢？因为我们那儿河，我是河北的嘛，我们那儿兼职特别多，就是说像发广告啊、促销啊，还有打电话那些专线人员什么的，还有做市场问卷。是你们俩一起挣还是你一个人？我俩一起挣。哎，挺好。但是在这个时候特别容易闹矛盾。有一次他出去打工，他那个时候确实是挺累的，从早上9点。估计得到晚上那个12点多了，那个是送外卖嘛，人家晚上也得订，反正挺累的。我说你洗个澡去，人家就不洗，就在那磨叽。哎，这俩孩子还确实不容易啊，然后就这么干，等于高三起就勤工俭学嘛，独立了，是这意思吧？是。我也没说我不去洗，我说了，我说我怪累的，黄子，我再歇一会儿，坐一会儿再去。他不行，他必须让你去做。他要求的必须让你立马去干，就洗一个呗，要不然一身汗确实也臭烘烘的。我一天爬很多楼，爬得有20多层，太累了，我就想坐一会儿再去呗。啊，他必须让你立马去做。然后他跟我还因为这点事儿耍了个顿脾气，半夜12点多他摔门就走，完找不着他，打电话也不接。我不就是为了让他找我吗？我其实我12点多走，我寻往后看看，寻他得跟上来了，他根本就没找我。那我给他发短信，我就直接发了短信，我关机了。我说那我回家了啊，他也没回我，然后也没找我，大半夜2点多再去找我，还把我爸妈都给支弄出来，围着沧州市找我。
哦，为什么两点多找你去呢？你说你回家了，我估计你一个小时到家，但是我给你打电话，你不也不接吗？我给你妈妈打电话，是我的不对，但是找不着你，我不也担心你吗？还有以前一个事儿，他以前有个前女友，因为我们暑期工嘛，学生老是出去兼职，暑假的时候，他和他朋友去找工作，找到一个厂子，我一看他那前女友也在那儿。我就跟我闺蜜，我俩也去了，但是我们那是分黑白班，他们分到了那个夜班，我们分白班。我说你要不跟我们分一个组来，他就不，他就非得留在跟他那个前对象那个班里边。啊，我就说你是不是因为跟人家那个啥呀，没有藕断丝连呀？啊，我也不是说为了他，我问了，我说可以调班吗？他说满了已经。我感觉他就是、这事儿过没过，姑娘？没过，我还特别不相信他呢，因为那个时候还出了一起事儿，我才不相信他的啊。因为那个我们那个时候，他真是记黑账啊。半夜下班嘛，半夜下班，然后我跟我闺蜜，我俩买点饭吃呗。我闺蜜说看见他跟他那前对象在外面说话，在马路那儿，光看见他了，我就出去了，我还不信呢。当时我出去我就过去了，我说你俩这大晚上有什么可说的呀？然后人那女的装作没事人样，人家转头就走了，然后她也走了，把我自个儿给撂那儿了。她现在根本就是不像以前了啊！她以前有什么错误，她其实会想到自己的，她现在完全不想到自己，什么就直接奔着我来。哎，你是不是觉得现在对她的领导有点难领导了？对，不像以前是个顺从的员工，是吧？对。现在这个员工出问题了，对，你又解决不了。对。啊，所以你希望老师帮你改她，是吧？是。那你为什么来呢？员工同志脾气太暴了，没怎么暴啊，听下来心里管的还可以。现在就是因为我们经常因为一点小事他就跟我特别大声，特别嚷啊，然后嚷完就反正就挂着个脸子不高兴，然后哄他也哄不好，打电话也不接，还经常把我电话拉黑，怎么找也找不着。我就是不想让你找着呀，我本来就脾气暴，我说你干嘛去，你就赶快去就得了，因为我本人就是这样人。你是个急脾气。对，我特别急，你看我现在这样挺好，但是比如说我让他去干嘛他不去，那你就一天也别理我了，我肯定把手机关机，你也别找着我得了。哦。然后我还说，我说那得了吧，咱俩散了吧。啊。他就不行啊，他死皮赖脸黏着你，怎么着跟那狗皮膏药一样。不是，人家不是喜欢你爱你吗？我感觉他这种不是爱，就是黏，就是缺少不了我对他的这个什么什么呀，指导，就是指导。如果要是没有我的话，他确实是不能像现在这样。你这公司实在是太好了，非常有凝聚力，老板轰员工走员工都不走，是这意思吧？对，就是这样。你是想让三位老师把他轰走是吧？他们可就真轰了啊。这段爱情应该怎么办，听听老师们怎么说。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吕东啊，我的感受哈、啊，我以前以往的就是说经历，我认为的女孩子一旦陷入了爱情的甜蜜世界里边，她的性情会大变的。不论女孩男孩也一样，就是当你陷入爱情的时候，沉浸其中的时候，哪怕以往你是一个极其暴力的，啊性格火爆脾气，沾火就着，但是进入到爱情里面之后，一般的女孩子都会有所收敛。体现出更多的温柔的一面，而不会进入爱情突然比以前变本加厉，这是我的感受哈。我觉得如果碰到爱情出现了，你在你的爱人面前变本加厉，更加火爆脾气的时候，我觉得可能是有两个原因啊、哦。第一个原因，人不对，就你面前的这个人，你的对象可能还没有办法唤醒你的爱情啊。第二个，你不对，你的脾气，你的火爆脾气已经达到了你自己失控的程度，你 hold 不住自己的脾气了。对。啊，我感觉可能会有这两方面的原因。其实我想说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男孩子不错，而且你们俩很配，你脾气暴，他又能忍，对不对？你还要找什么样的呢？只有两种男人最适合你，第一个就像他这种很能忍，第二个比你脾气还要暴。那你现在已经生命中出现了第一个类型，你们俩是有可能走到最后的。给自己一点时间，也给对方一点机会，好不好？谢谢啊。好，谢谢啊。现在女生是一个征服者，难道你想做一个被征服者吗？也说不准啊。来来来，沙老师啊。你们俩就是俗话说，你们两人高度的自律，对自己高要求，同时也很自我。
被人管很幸福，对吧？好了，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和古方红糖真情六十秒。嗯，其实我现在听了老师的意见之后，我觉得，还是挺受益匪浅的。我觉得我不想，我以后不想试图去改变你了。我觉得你这样就挺好的。然后我希望你有的时候也能容忍我一下，因为其实我有的时候也特别累，但是我没办法跟别人说，我也没人去说，所以我希望你能体谅一下我。我可能以前也是对你太过累了，然后我可能尽量满足你，适应你的暴脾气，慢慢改变吧。然后我还是比较爱你的。哎，小狗粮撒的没了，亮灯吧。啊，男生，我最后给你一个方向啊。他说了一句话，他说我有很多事情也没法跟别人说，有一天如果他愿意在他特别难受的时候把这些事情一小部分小秘密倒腾给你了，你们俩的感情就世界上最坚贞不二的感情了。女生要学着信任别人，该说的要说一些，男生努力好不好？谢谢你们两位，来请回，谢谢你们啊，回吧。来，请关门。看选择吧，请开门。跑过去啊，快跑。哎，你能给他抱起来吗？不抱了。啊，我太重了。我不是说你男生能不能把你抱起来，那他呀，我是说你能不能把他抱起来，能吗？可以啊，可以，你抱一个我看看。一二，哎，姑娘累不累？累不累？累不累？不累不累。你抱他累不累？不累。真不累啊？不累、那就应该让他一直抱着，对吧？你也是，你看那个时候抱，那马上就配合，这也是一种模式。我只想告诉你说，人不要老是那么强悍，对吧？对，我即使能抱他，我一个女生，我抱我男朋友干什么的，对吧？我抱也不能让你们看见，学着放松一点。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我们情人的浪漫吧，各位请见证。大家请看。在爱里等着你，亮灯吧。开心吗，姑娘？开心。加油哈，祝你们幸福，谢谢，好好生活好吗？谢谢你们，来请回。